哎，有点过分哦，会直接摔断我这个、啊。嘿 ，I'm sorry, I need to record it. I need to record these things. 他现在在问我说，这个是箱子多少钱？我记得大概300块马币。不不，特别穷。欢迎来到 Cookie 讲夜门。现在是早上6点，啊，台湾的日出比较早，和马来西亚不太一样。我们在台湾大概5点多就日出了。终于结束台湾的行程了，现在要前往河内，越南河内。在上次去河内也是1年多前，还蛮怀念河内的东西，包括食物啊，他们的环境啊，还有越南的特产就是摩托车的喇叭。啊，我们今天是乘搭星宇航空呀，就2年前台湾一解封的时候啊，就是2022年10月15号，我就飞台湾了啊，也是第一次坐星宇航空，然后到现在是第二次啊，我就是很怀念星宇航空的胡同烧肉啊，今天希望可以吃得到，因为他们呢点餐是需要提早48小时来预定的，他们现在是可以自动登机。可是这种东西还是有人来，就是服务的。一位吗？一位。河内。要签证吗？签证哦，不用，马来西亚人。马来西亚去越南不需要签证，可是去缅甸要。为什么我记到这样清楚？因为是我亲身经历。我没有签证进缅甸。15公斤啊！我来的时候没有这么重，买了很多东西。那有机票可以借我看一下吗？啊，这一定要吗？需要后段行程的机票。如果没有嘞？还没买吗？不是，如果没有的话，不能飞吗？我们只是会确认一下，因为你今天免签进去，所以还是会跟你确认一下。真的吗？我是有，可是我是觉得这个制度很奇怪。哎，我蛮好奇这件事情，哎，就是。你们确认的目的是什么？就是确认您，就是因为免签都有一个时间的限制啊，对，确认您大概几号会离开，因为怕您后段如果你待超过，对啊，我待超过也是我的事啊，应该跟航空公司没关系啊。我怕就是也可能离婚还之后还要回来还是怎么样，就是会确认。对，我知道不。出发的。啊，算了，没事。有没有熟悉的观众可以告诉我为什么要检查往返机票嘞？我不明白，就是我其实一直不明白这件事情，而且在马来西亚，我去过这么多国家哦，除了马来西亚亚航以外，台湾的机场是常常被要求要看这件事情，我真的是不明白。不过还有另外一件事情，就是现在他们很多的那个机票啊，都可以不用直接列印出来，像 Apple Wallet 就可以处理了。我还蛮喜欢这件事情，因为。以前有一段时间啊，我是疯狂在收集登机证，后来发现真的太多张了，所以我现在都是喜欢用 Apple Wallet， Apple Wallet 真的很方便。有人可以知道为什么一定要看往返机票吗？我都不明白，我到了越南之后，我又不是回台湾。刚有说到，我真的在台湾买了很多东西嘛，然后还有空拍机，这里有一台空拍机，这次本来还要买 DJI Pocket 3，没有搞到。下次去东京再买。好，我的行李要准备进去啦。大家就养成一个习惯啦，就看你的行李过完安检，然后再离开，确定没有问题，不然很麻烦，出事的话很麻烦。久违的中正机场，等一下和大家介绍台湾飞河内的飞机。哇，我没有想到我会有这一天的。一般上都是介绍吉隆坡飞哪里啊，飞哪里啊？这次是介绍，台湾飞，而且我还把它变成台币了。我这趟台湾其实有拍了3个影片，然后我已经决定不要剪了，就发现最近开始拍影片跟以前不太一样了，就没有这么随意啊，就想说硬拍也 OK， 跟以前不太一样。自从今天我开始用 YouTube 来养活我自己之后啊，我慢慢的就觉得有些影片不能再这么任性，自己想做什么就做什么，除了一些我自己觉得我应该做的，像什么课啦、运河啊这些东西，
但大部分那些拍的不好看的呢，基本上我就会放弃了。像这次在台湾我拍了一个立法院的影片，然后这个立法院的影片跟我想象中出入有点大，然后就决定不要剪了。然后还有一个是像那叫什么万华的阿公店，我拍了之后呢，对，就是算了啦，就不要剪了。我就觉得哎呀算了吧，就拍的没有很好看，我就不要了。然后来和大家分享一个台湾那个烟酒独特进口的，有一个格兰杰14年了、啊，就这个超好喝的，那个格兰杰14年真的很好喝，现在是1750啊，这个刚开始晚上好像才1200，哎，要去 T2啊 ，T1没有啊？请问那个 T1这里没有美食广场？没有。哦，要到 T2，啊，谢谢。这个就是中正机场的第一行虾，他们就这个很小了，毕竟1970年盖到现在，当初还是樟宜机场来这里偷师啊。台北飞河内的航班一天应该是7班呐、啊，第一班呢早上8:25啊，这个2班呢是华航飞的啊，就是越南航空没有飞。这一班8:25的呢是 A330。然后第二班呢是从9点飞呢是777，然后下午2:40呢也是长荣，是 A320的飞机。下面这两班就是华航跟越南航空的2:40呢是华航的波音737-800，啊，最后一个越南航空一定是 A320啊。不要问我为什么知道机型，其实查一查就知道了。如果以我的建议啦。如果是以这一天的航班的话，我会建议你搭长荣的777，然后才是华航的 A330，那在后面呢才是 A321neo 新航空，然后最不要搭的呢就是华航737-800那一班。上飞机前有两件事情和大家分享啊。第一个呢，就是大家可能看到我有一些会员频道，但是呢，这个会员频道呢，并不是我想要开会员频道，只是有一些影片我不想要公开，有一些小问题在里面，所以我就把它变成会员频道。我应该是不会开会员的，所以就大家不要再问我为什么，就问我要如何加入会员，这第一个啦。那第二个呢，就是我这次来台湾，我觉得还蛮舒服的。如果有台湾的观众啊，你们有什么厂商啊想要业配啊，可以写信给我 blingcoffeechang@gmail.com 或者在 IG 找我，因为我很想来台湾，可是一直没有诱因啊。如果业配够多的话，我是觉得可以的，我可以就把它集中，然后就一次拍完。特别像什么保健品啊，我觉得保健品我很想拍，像我这把年纪啊，很适合保健品，很需要保健品。而且台湾有很多自己的品牌，所以如果你们有认识台湾的保健品的品牌，还是台湾什么产品想要业配，真的请他们找我。太累了，早上8点的飞机太累了。这里呢非常小啊，转个弯就可以起飞了。啊，现在这台越级航空要准备起飞。机上的画面啊，真的没有什么拍到，不好意思。然后刚有一个感觉，就是不知道是不是过去1年啊，我主要都在东南亚飞啊。那东南亚的飞机都是2个小时左右，然后说飞机餐啊什么，其实都是很敷衍的。那刚就是感觉到就哎，
好像又有一种很不错的感觉啊。然后就是不管是飞机餐、空姐的服务啊，还有饮料的提供啊，都蛮不错的。胡同烧肉还是好吃，然后它中间还有那个调酒，可是我已经不想动了，我就是想要好好睡觉而已。但整体的是蛮舒服的，然后新屿的感觉就是不错，我真的还是蛮喜欢新屿的。所以如果你问我推荐搭新屿从台北飞河内的吗，我个人觉得是可以接受的。我记得我上次来的时候机场很多人哦，可是这次没有什么人呢。喂，有点过分哦，哎，有点过分哦，会直接摔断我这个，嘿 ，I'm sorry, I need to record it, I need to record these things。他现在在问我说，这个是箱子多少钱？我记得大概300块马币了，很便宜的。其实我大可以在河内再买一个行李箱，就这个行李箱丢掉。其实因为这行李箱也不贵，大概300块马币左右。只是我想知道他们的服务态度啊、流程啊到底怎么样。就是碰巧给我遇到了，我想说记录给大家看一下。他刚拍了我的 boarding pass， 然后还拍了我的护照。我觉得他还是蛮 OK 的啦。态度很好。$10 for this price. $10 for what? For the wheel? Yeah. I want the fixed car. I don't want the $10. I got many $10. I think it's not about the money problems. So what can your option? When you come back to Taipei, you can ask our company to fix it in Taipei. Oh. Yeah, we have a maintenance. Maintenance. Yeah, maintenance department in Taipei, so they can help you to fix it. 其实我觉得我想要就是这样的态度啊。他们刚就讲说，他再加到20块美金给我。其实我觉得他也蛮为难的一个轮子，他不知道要这样子搞。然后他现在是讲说他，有一个 option 就是让我回到台北的时候，其实我没有回台北了，他的 option 这样，然后拿给新宇航空的人，他们会帮我修好。我觉得这个 OK。他说等一下他会给我一个单子来告诉我一个证据之类的，然后让我去联络台北新宇的人。但是我是不会去报销了，我应该是把这个行李箱直接丢掉就算了，再买一个。但是我觉得他们这个态度是很好的，我是心里棒棒的。Thank you. Because I want to confirm. Yeah. No any. Yeah. Wrong typing. It's good. 我们先去买 SIM 卡，然后之后再做总结。他讲 unlimited 啦，然后是300块，300块的那个汇率这里 bring。然后如果是2个礼拜的话。韩联币这是350块，新宇航空的体验还是一样，座位很舒服，然后胡同烧肉很好吃，然后这一班的飞机还是 OK 的，我还蛮喜欢的。可是新宇航空的 A3306 我一直没做到，还蛮可惜的啦。但有机会我还是想试一下。然后接下来整个越南航和那之旅呢，就。我会放重点在比较玩乐的部分，吃啊，还有一些约会啊。我不知道为什么最近我的频道好像常常有约会的内容，但我觉得还蛮那种感觉还蛮好的啦，就是去体验啊，然后跟当地的人有一些多互动。最近 YouTube 也在一个上升期，非常希望频道会越来越好啦。好，那今天影片就到这个位置。老规矩啊，喜欢这个影片，在有在看到点赞、订阅之后，打开小铃铛，Facebook看到帮忙出去。我们下一个影片见，拜拜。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一起来投稿吧。